你们上班，我放假了。终于离航。我现在坐黄包车去喝咖啡。老板辛苦了，老板，泡了几杯了今天？挺好的呀。新年快乐，大家身体健康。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enkt。街头啃甘蔗女，搬家啦！这是我房间的厕所，洗漱小时候觉得是什么，就是一个路，现在就只有几步路。